没有一条鲨鱼能抵挡鲸脂的诱惑。重达40吨的丰盛大餐，是鲸鱼死亡后留给海洋生物的一场饕餮盛宴。而鲸鱼陨落之处，就像一座沙漠绿洲，在100年的时间里，不断供养着海洋生物，直至被消失殆尽，消失在无尽的黑暗中。就在不久前，一头鲸鱼不小心与海船相撞，导致死亡。而死亡后的鲸鱼尸体周围早已围满了许多海洋生物。对于他们来说，鲸鱼尸体毫无疑问是一顿丰盛的大餐。这是条大青鲨，每年都会在洋流的带动下长途跋涉8000多公里寻找食物。在几天前，洋流为它带来了鲸鱼尸体的气味，它很快便来到了这里。但它并不敢上前，因为一条体型比它大1圈的大白鲨已经占领了鲸鱼尸体。大白鲨缓缓朝着鲸鱼尸体游去。丰富的鲸鱼脂肪是大白鲨不可多得的美食，同时也是大白鲨食谱中所需的重要部分。它迫不及待地想要把全部鲸脂吞下。在大白鲨满足之后，大青鲨终于等到了机会，这也是它难得享用鲸脂的机会。然而，随着海水的流动，鲸脂的气味吸引来了更多的大青鲨，鲸鱼的脂肪也将会在几天后被吃得所剩无几。失去大部分脂肪的鲸鱼尸体已经无法继续漂浮在海上，开始缓缓地向海底沉去。然而，鲸鱼的尸体怎么也想不到，在海底深处，一条体型跟大白鲨一样的灰六鳃鲨在等待着它，而且还是一条1整年没进食的灰六鳃鲨。此时，鲸鱼尸体经过长达2年半的时间，终于落在了海床上。灰六鳃鲨凭借着敏锐的嗅觉，提前地来到了这里。这将是他一个人的盛宴，饿了1年的他终于可以大快朵颐。灰六鳃鲨不断地撕咬着鲸鱼尸体，每次撕咬都伴随着血液流出。很快，更多的灰六鳃鲨被吸引而来。经过了1天时间，鲸鱼尸体已经所剩无几，而吃饱喝足的灰六鳃鲨慢慢离去。这一顿将可以维持他们1整年不进食。然而，这场饕餮盛宴还远远未结束。跟灰六鳃鲨同一时间发现鲸鱼尸体的蜘蛛蟹和黄道蟹终于抵达这里，它们会在接下来的几个月里吃掉鲸鱼仅剩的尸体碎屑。4个月后，庞大的鲸鱼尸体变成了一堆骸骨，但盛宴依然还在继续。鲸鱼骸骨对于食骨蠕虫来说是不可多得的美食。食骨蠕虫会在筋骨上钻洞，然后吸取骨头上少量的鲸鱼脂肪。这一过程可能需要花费10多年时间，直至鲸鱼骸骨化为灰烬。一鲸落，万物生。重达40吨的鲸鱼尸体就像是沙漠中短暂的绿洲，滋养着海洋万物。这便是鲸落。